小雪，你这件衣服上写的是什么字？我登上了长城。上个星期六，我和爸爸妈妈去爬长城。这件衣服就是在长城上买的。长城可长了，一眼望不到头。长城有多长？爸爸告诉我，长城有6700公里长。从远处看，长城像一条巨龙。小雪，你登上了长城。我真羡慕你。我也想什么时候登上长城。小雪，你这件衣服上写的是什么字？高新雪见衣服什么？新旧真假高低黑白遥远告诉告知